因为我之前呼吸是真的一段一段的那种，手术完之后，我以前不能做的事情，我现在可以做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骨科部脊椎外科主任潘建洲医师。这个病人他其实是侨生，因为他本身有严重的脊椎侧弯，当地医师跟他说这个手术风险太高，建议他不要手术。他到我们这边来念书的时候，经过介绍来我的门诊，评估起来他是严重的脊椎侧弯，角度大概是90度，显然已经影响到心肺功能。他跟他母亲害怕手术风险，那我当然建议使用这种最新型的机械手臂。手术的过程是非常的顺利，而且他因为截弯曲直的关系，长高了大概8公分。最早是2018年的时候引进雷纳森机械手臂，那我们累积了丰富的经验，我们就在2024年引进马爪艾克斯机械手臂。传统上都认为脊椎的手术是非常危险，因为我们在做脊椎融合手术的时候，必须将螺钉跟垫片植入椎体之间，但是我们的椎体前后各有大血管脊髓。所以，如果这个直钉精准度有偏差的话，不小心会造成脊椎的骨折、神经损伤，甚至大血管破裂。但是，因为机械手臂可以大幅提升直钉的精准度，有术前的高阶3D 影像扫描，加上术中的精准定位跟即时的精准导航，可以将直钉的精准度提升到99%以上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们累积了将近快500例的手术，我们的经验发现，机械手臂对脊椎变形的矫正率更好。骨融合率更高，而且螺钉的松脱率更低。更重要的是，手术的并发症明显的降低，而且手术复原的速度更快。因为我之前呼吸是真的一段一段的那种，然后我没有办法跑步。如果我有搬重的东西，或者是很累的时候，然后去睡觉，躺下来的时候，我就没有办法动，因为真的很痛，我就只能等那个痛过的时候，才可以好好的睡觉。然后如果要出去外面，我只能穿外套，或者是穿比较宽松的衣服，因为我后面背有点不好看，不希望别人看到的，所以我头发一直都留很长头发，让它挡住。我来台湾是读书，然后也有上班，就是实习。然后我那时候是因为上班的时候突然很不舒服，那时候先去看学校附近的医生，那个医生就说建议我直接去荣总这边，因为我的外观是看起来就很正常，走路也很正常，可是看着 X 光的时候就真的很惊讶，没想到会那么的弯，那么的 S。看到 X 光就觉得这个真的要动手术，因为这个已经太严重了。手术完之后，我醒的时候就直接摸我边边这边，因为原本这很弯，因为这边凸出来嘛，所以我这边会是这起来这样子，然后我摸摸看它就很直了，我就知道了这个手术是成功的。学走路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好像东西都变矮了，然后感觉好像我妈妈跟我男朋友都怎么不一样，原来是因为我变高了。恢复之后，我以前没有办法跑步的那个，我就可以跑步了。然后我以前不能做的事情，我现在可以做了，就是像穿比较贴身的衣服啊，然后我就出门就可以不用穿外套了，对，然后我可以剪头发了，就比较有信心了。